中国也有民意调查，是不是很好笑嘞？它好笑的地方啊，不是在调查，而是在民意。但就算再好笑，这一份来自清华大学战略与安全研究中心的民意调查，还是成功引起了我的兴趣。清华大学自去年年底在中国人的国际安全观这议题上啊，展开了一项民意调查，目的呢是要向世界呈现中国无滤镜的样子啊。但帮中国装上滤镜的好像是中国政府自己哦。根据清华大学的说法，世界目前啊正处于历史的十字路口啊，国际秩序经历着自冷战结束以来最大的变化，而中国呢也处于风口浪尖上，全世界啊都在注视着中国，他们对中国充满好奇，也充满焦虑。中国是怎样一个国家啊？中国人是怎样看待世界的？中国如何使用自己日渐强大的国家力量啊？等等。虽然中国很努力说好中国的故事，但外部世界啊，对中国还是有很多的不解、误解和曲解啊。为了减少这些误解，中国需要通过科学方法向世界持续、准确、客观地介绍中国无滤镜的样子啊。中国无滤镜的样子，这恐怕和抖音上那些漂亮小姐姐一样哦。滤镜一旦被移除，她们原形毕露的样子啊，通常都会让屌丝们大失所望啊。但既然中国坚持这么做啊，我们姑且看看她无滤镜的样子是什么样子啊。难得中国有一次民意调查，有关单位啊很认真地在做这一次民意调查，毕竟啊不知道下一次是什么时候了哈。而这一次难得有份贡献民意的人呢，他必须是18岁以上的中国公民，样本呢一共有2662个，样本是根据中国人口普查的结果来进行分层随机抽样的。哇，真的很认真地在做哦。那我们接下来好好分析一下这一份民意调查所得出的八个主要发现。第一道问题，你认为自己对影响国际安全问题的了解程度如何呢？ 9.2% 非常了解， 36% 比较了解， 41.3% 一般了解，其余的呢都是了解不多或不了解。换句话说呢， 86.5% 的受访者都认为自己了解国际安全问题。哈，他们说是说了解了，但是呢接下来的问题你会发现他们其实一点都不了解国际安全问题的。这也很难怪他们会有这种错觉了，只要你去中国各大网站和社交媒体去看留言，你就会发现中国人几乎都是国际安全问题的专家啊。至于怎样才算是安全呢？八成的受访者说必须要没有战争，经济和金融运转良好，不存在大规模不可控的人为风险，例如气候变化还有数据隐私，以及不存在意识形态的冲突，这才能算是安全。难怪 86.5% 的人都认为啊自己了解国际安全问题，这些事情啊他们的皇帝几乎都做了一遍啊。既然中国人都那么了解国际安全问题，那他们是从哪里获得讯息的呢？啊，厉害了，接近四成的人啊是从中央媒体获得相关讯息的，另外两成呢是从微信啊微博这些社交媒体获得讯息的，再来两成是从政府官网、政府微信、微博、抖音等等获得相关讯息的。这问题啊其实蛮多余的，在中国有哪个渠道是不受政府管控和垄断的呢？有必要分这么细吗？不管哪个渠道啊，舆论都是政府在控制的，难道翻墙我会说出来吗？诶，还真有人敢说出来哦，居然有 1.7% 的受访者说他是从海外网站和自媒体，例如推特啊、脸书啊获取讯息的。哇哦，这些人啊勇气可嘉，值得赞赏啊，下一站送他们到新疆去哦。这就是第一个主要发现了，
中国民众啊，都高度关注国际安全问题，而且呢，都相当了解啊。那我们来说第二个主要发现，你认为当前世界总体上是否称得上安全呢？一般的受访者认为啊，今天的世界非常安全和比较安全，仅有20%的人认为当今世界是不安全和不太安全的。那和5年前相比呢？接近1/2的人认为啊，当今世界更安全哦。那5年后的世界呢？51.2% 的受访者表示，5年后的世界会比今天更安全。看来中国人的国际安全观是，越危险的时候就是越安全的时候啦。俄乌战争啊，打了超过1年，普丁屡屡威胁会使用核武器，1/2的中国人居然认为今天比5年前更安全。而5年后呢，很可能轮到中国人自己了。全世界都知道啊，中国皇帝极有可能会发动一场战争，居然有超过1/2的中国人认为5年后的世界会更安全。也许入侵者都会有这种天真的想法，觉得战争和自己的安全无关，反正上战场的是别人，被打的是别人，自己呢非常安全。这和当年日本普通百姓的想法一样，但是呢，最后2颗原子弹受苦受难的也是这些人。这也和今天的俄罗斯人一样，侵略者普遍上都认为战争不会波及到自己，结果呢，今天的战火蔓延到贝格罗德了。至于为什么多数中国人会有这种想法呢？你可以参考上一道的题目，你获得国际安全相关讯息最主要的渠道是哪里呢？他们看的都是中央媒体啊，媒体说什么，他们就认为是什么咯。这也是第二个主要发现，中国人对国际安全的整体状况啊，感到乐观。你认为中国目前在国际环境中的处境是否安全呢？40%的受访者认为啊，在当前的国际环境中，中国是安全的，而认为不安全的呢，不到10%。哇，这怎么搞的？中国在国际上、外交上被孤立、被围堵，在科技领域又遭到了制裁，和邻国以及西方国家的关系也越搞越僵，最后却只有10%的人认为啊，中国是不安全的。至于为什么这些中国人会有这种想法呢？原因一样了，那就是他们获得相关讯息的渠道只有一个。那比起5年前的中国，今天的中国更安全吗？超过60%的人认为今天的中国更安全。那5年后呢？有超过70%的人认为接下来的中国只会更安全啊。哇，中国人这乐观的态度非常值得我们多多学习啊。所以第三个主要发现是，中国人对中国的国际安全处境也非常乐观啊。好了，下一题。你认为全球化总体而言对国家发展的利弊影响如何呢？这还用问吗？中国本身啊，就是全球化的最大利益者。全球化基本可以和共产党画上等号啊。没有全球化就没有新中国。而结果呢，也的确是这样子了。接近70%的人认为全球化对中国的发展利大于弊。只有70%的人这样认为，我还是觉得有点偏低了。但总体而言，大部分中国人对全球化和国际合作持有相当积极的态度了。就除了习近平，这也是第四个主要发现。那你认为哪些国际安全问题是中国应该优先处理的呢？调查结果相当平均啊，其中大流行病、领土以及领海争端是必须优先处理的。接下来呢，便是中美关系啊、网络安全啊，以及科技和商业机密，这些所有安全问题啊，都占了约10%左右，相当平均。大流行病怎么会是国际安全问题呢？那是中国国内问题啊，然后才演变成国际问题的。领土问题呢？中国终于觉得是时候和俄罗斯拿回属于自己的土地了吗？中美关系，
责任不在中方啊，那是美国的问题。网络安全，哈，中国最安全就是网络了。中国网络24小时有人监视着，怎么会有问题呢？唯一的问题啊，就是翻墙啊。建议习近平啊推出新政策，翻一个关一个。科技和商业机密，中国的科技和商业机密很大可能和别人的机密一样的，中国没有问题的啦哦。OK， 那中美关系在未来五年会好起来吗？有 46% 的人认为啊会有一定程度的改善，哇，差不多一半的人这样认为嘞。我也这样认为了。我认为中国和美国在未来啊将会打成一片。那你认为造成当前中美关系面临困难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 36% 的人认为是美国单方面的因素， 34.5% 的人认为是因为利益冲突，两成的人认为啊是因为意识形态的差异， 7.1% 的人认为中美双方缺乏互信。最有趣的是呢，居然有 2.6% 的人认为是中国单方面的因素啊。我开始怀疑这调查是要引蛇出洞的。如果中国有 2.6% 的人认为中国有问题的话呢，那可是3000多万人啊，等于一个马来西亚的人口了。中国没有问题的啦啊。无论如何呢，这就是这民意调查的第五个主要发现，也就是中国人最关注的安全问题是传染病、领土和大国关系。你认为目前世界各主要国家的全球影响力如何呢？哈，这感觉啊，就像是坏皇后问魔镜谁是世界上最美的女人一样。你在中国问中国人哪个国家的影响力最大？当然是中国了，难道是北韩吗？更厉害的是呢，全球国家几乎都在里面的联合国，它的影响力都不及中国啊。可见中国的影响力已经是宇宙级的了，地球这水池啊已经容不下这蛟龙了。而接下来的问题啊也印证了这一点。你认为五年前和十年后中国的全球影响力发生怎么样的变化呢？不管是五年前或十年后，超过90%的人都认为啊，中国在全球的影响力有所提升，而且呢还会不断提升哦。这些人好像不知道，有不少的外国民意调查显示，他们对中国人的好感度越来越低了。当然，除了马来西亚之外，这我等下在老外小故事再说啊。马来西亚华人有多喜欢中国？总之呢，中国人对中国在全球的影响力啊高度自信，这也是第六个主要发现。你认为未来十年中国对外战略的风格应该如何呢？接近80%的人认为啊应该更积极，也就是更战狼的意思，对吧？我这样理解没错吧？调查也显示，大部分人同意对损害中国利益的国家、实体或个人实施制裁，他们也赞同建立更多的海外军事基地，主张海外用兵等等。哎呀，你可以走出去再说吧。这我在《为什么中国不是超级大国》的节目里面说过了啊，这里呢不重复。这也是第七个主要发现，中国人啊希望中国采取更加积极进取的外交姿态。你认为以下国家或地区对中国的安全影响如何呢？啊，不用问啊，当然是美国的影响最大啊。接下来呢是俄罗斯、日本、欧盟、印度等等，这些国家对中国的安全影响也不小。奇怪的是呢，虽然这些人认为俄罗斯会影响中国安全，但当他们被问对以下的国家印象如何的时候，俄罗斯同时也是中国人最有好感度的国家，差不多60%的人喜欢俄罗斯。呵，果然是俄爹啊，虽然虐我千百遍，我依然待他如初恋啊。而最没有好感的也不用多说了吧，一定是美帝国主义和小日本了。那最重要的一题来咯，在乌克兰危机中，
你认为哪一方的责任最大呢？这问题可以用乌克兰危机，而不是乌克兰战争或俄乌战争，你就已经知道它是什么立场了。八成的人认为责任在美国和西方国家， 11.7% 的人认为乌克兰的责任最大，只有 8.2%， 不到一成的人认为俄罗斯需要负全责。侵略别人的却最少人认为他需要负责任，这是什么国际安全观啊？也没办法了，因为中国以后也很可能会走上侵略别人的路，所以呢，现在不好谴责俄罗斯啊，免得以后难做人。这也是第八个，也是最后一个主要发现，中国人最关注的是美国的影响，以及对俄罗斯的好感度最高。厉害了吧？这就是所谓中立国的民意了。但节目一开始我就说了，中国哪有什么民意啊？就算有，也不会被听到。全中国上下只有党意，没有民意。14亿人跟着一个小学生走，一个人的意志就是14亿人的意志。你看那所谓的八个主要发现，哪个不是习近平的意志啊？大费周章做个民意调查，无非只是要把所谓的民意和习近平思想对上了。你疫情的数据都难以令人信服了，还民意调查呢？在这种集权统治所打造出来的精神牢笼，讯息呢又相对封闭，你认为中国人可能会有持平客观的国际观吗？真正有国际观的大都移民到中国人最讨厌的那几个国家了，美国啊、韩国、日本啊、加拿大、澳洲等等。中国人民意的一票啊，是用脚投的。老歪小故事，马来西亚华人有多喜欢中国呢？最近我和我的爸妈以及他的几位朋友吃了一顿饭，该朋友的孩子和他的女朋友也加入了这场饭局。听老爸说，这孩子做的生意是从中国带货回来马来西亚卖的，而他呢也刚从香港、广州等地方回来。在饭局上，这名孩子和他妈妈聊天，话中聊到中国是有多先进、多漂亮，他还认为相比之下，香港是有多落后。他妈妈也说道，中国只会越来越强大，而中国之所以会越来越强大，是因为中国人很团结。我区区一个不知好歹的反中人士，当然只可以笑笑不语，喝喝茶解闷。有趣的是呢，我们也有聊几句了。那孩子之前是在澳洲留学的，他妈妈开的车子呢是奔驰，他孩子放在桌子上的手机是苹果，他和他女朋友交谈使用英语。没错，中国只会越来越强大，中国人只会越来越团结。什么都略懂一点，生活更精彩一些，我们下一集再见。